相左，上台一鞠躬。3万5千年前，人类共同的祖先克罗马农人从非洲出发，开始了全球探索的冒险旅程。为什么说是他们开始的呢？好奇，好奇是人类的天性，因为对未知领域的好奇，产生了探索的兴趣，付诸行动，开始旅行了。我懂了，你的意思是旅行是人类的天性。可以这么说。我懂了，这也是年轻人出去玩三天两头不回家，家里该管东管西的，这是人类的天性。不是这么说，克罗马农人的天性是相近朋友，在旅行中讲究的是团体行动，彼此也有照应啊。我懂了，你也是不要自助旅行，最好跟团，这是人类的天性。也不是这么说，克罗马农人有先天的缺陷。人类的祖先什么缺陷？鼻子不好，嗅觉不灵，这形成了遗传哦。全人类的鼻子都不好。乱讲，我的鼻子就很好。你鼻子怎么好不好？看看我的鼻子，又大又挺，看上去漂亮，摸起来舒服，紧握。哎，行了，我没事干嘛摸你鼻子啊？线条优雅，肉质丰厚，这是个好面相。谁在跟你说面相？我说鼻子不好，只是嗅觉不灵。乱讲，我是嗅觉很好。你嗅觉怎么好？香的、臭的，我分辨的清清楚楚。那谁都行啊。为了食物难吃不能吃，我也分辨得清清楚楚。那我也会。要变天了，鼻子马上会痒。我妈比你还痒，那叫过敏。还有一项，说是特异功能。哦。不熟的朋友，我不常吃饭。我们两个是非常熟的朋友。行啊，你要怎么吃饭？哎。你放个屁！我从这里问出你昨天吃了什么东西。哎，你搞我屁股啊！要错过这么好的机会，不熟屁股不随便。哎。行啊，你那么叫鼻子好啊？那要怎样才叫鼻子好？你要知道，35000年前的世界是一片蛮荒。克罗马农人面对的是生存的挑战，弱肉强食，适者生存。鼻子不好就闻不到猎物在哪，也就闻不到猎食者从哪来。猎食者，哎，恐龙。对，恐。克罗马农人现在恐龙早就绝种了。那还有什么呢？狮子、老虎、野狼啊。哦，对了对。闻不到猎物在哪就没得吃，闻不到猎食者在哪就得被吃。好惨哦。按照物竞天择的原理。克罗马农人根本是没什么机会生存的。那他们是怎么成功的呢？有一天晚上，一个狼群靠近人类领地，危险。你放心，凶猛的狼早就吃饱了，被靠近人类的狼都是阶级比较低，吃不到东西，还在挨饿的。啊，那更危险呢。狼跟人类祖先的天性很像，大家都是一起住、一起吃、一起打的、一起行动的，讲究的是团结、服从，并且分工合作。团结，哎，服从是分工合作，对，人类是这样的吗？人类的祖先是这样的。人类围着萤火在烤鸡。人类是唯一会用火的动物。人类看到了狼，就丢了个鸡屁股过去。啊，狼就吓跑了。但是有一只母狼大食不止，实在太久没吃东西，实在太饿，捡起鸡屁股就吞下去。这只母狼太没尊严了，实在太好吃了，母狼从来没有吃过，它也给我一只呀。于是就往人类再靠近了一步，丢狼脸。人类再丢了鸡屁股过去，一只鸡几个屁股，重新再烤两只鸡嘛。母狼吃了鸡屁股又往人类靠近了一步，简直到无耻的地步。又丢了鸡屁股过去，两只鸡两个屁股啊。第三只还没烤，先把屁股剪下来吧。到底有几个屁股？就这样，母狼天天来，天天来，天天都吃到好几个鸡屁股，羞羞的。为了生存嘛。后来小狼出生了，人类觉得小狼很可爱，动物小兽都长得很可爱，人类就直接把小狼养在身边。小狼就把人类给吃了。哎，不是，小狼就陪着人类出去打猎。小狼闻到兔子、山猪的味道的时候，小狼就把兔子、山猪给吃了。哎，不是。小狼就对着兔子山猪嗷嗷。人类因此发现猎物在哪，人类就是打猎成功。哎，到了晚上，人类睡着以后，兔、狮子、老虎偷偷靠近，小狼闻到狮子、老虎的味道，小狼就把狮子、老虎给吃了。小狼就把狮子、老虎给吃了。
克罗马龙因为得到狼的帮助，节省了嗅觉的进化，才能将语言发挥到极致，也加速了文明的进展。对了，要是人类要是当初要发展嗅觉化，语言的发展一定会受到阻碍。那不见得。那是一定的。首先，如果人类要发展嗅觉，你的鼻腔就要越长越大。当你鼻腔越长越大的时候，你讲话就会越来越不方便，越来越不方便，就会越来越不清楚。你讲不清楚，到后来就会听不懂。像现在你们就听不懂我在讲说林明景是个白痴。没听清楚，那你怎么算啊？他没想到。不知道啊，这听相声的观众全莫名其妙的笑啊。莫名其妙笑。哎，对。林明景。肖恩德下台一鞠躬。